星的星星，还有一颗怎样都不愿动的蓝色恒星，怎样都不愿动的蓝色恒星，飞出太空，我要去找一颗冒着红色火星的星星。凤凰白头了耶！还有一颗怎样都不愿动的蓝色恒星，怎样都不你祝我们白头。愿动的蓝色恒星，怎样都不愿动的蓝色恒星。希望我们大家一起白头，永不分离。凤凰楼怎么没生意呢？我们就这么干等着吗？这种事儿最烦人了。哎，曹兄，哎，你没发现这两天那曹芳芳不太对劲吗？怎么老盯着我看呢？芳芳，芳，有什么心事跟我说说。有点谴责那意思呢。谴责，是吧？对，就是谴责。吓我一跳。但是也不对呀，我这两天也没有做什么对不起芳芳的事啊，我也没有吃鸡肉这两天。别说那丧气了，他说你肯定是答应人家什么承诺，后来没兑现呗？承诺。挂牌儿，凤凤立了大功，我答应凤凤要给她挂牌了。还真是。哎呦，凤凤，我走，凤凤咱去买牌子，凤凤咱去买牌子啊，那是我的鸡，要挂也得我挂呀。一只好鸡13000，怎么断句呢？曹延华的鸡。我的。你看看我们凤凤这小细脖子，被你俩这牌压的都弯了，这叫锻炼肌肉。真的很残忍。哎，不是啊，顾师叔，你这给个新东西还得把这旧玩意儿给收回去，太抠了点儿。懂什么？哎，扯断了一会儿。哎，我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山寨和正品的区别。接下来到了万众瞩目的时刻，压回。这是那个，正是，我不是一直说吗？凤子里山洪爆发，肯定会把凤凰鸾扣给冲出来，流入附近收藏的那些人手里面。果不其然，是不是？我见到实物的时候，那就4个字：一呼呀嘿！我找专家鉴定过了，材质绝对是云铁无疑，年代非常古老。这不禁让我想到了我当年在乌江担惊受怕的日子。现如今我也算是拯救过世界的人了。英雄不问出处，世事难料。哎，不对呀，棍叔，凤凰鸾扣不是只有3根吗？对呀，对呀。你们5个人呢？3根怎么分？你们不得争个鸡飞狗跳的？我请人呢重新回炉锻造了一下。那凤凰鸾扣有了，不朽之木有消息吗？不朽之木呢，也就是个木头，不太会有人收藏，而且啊也不易保存。再说了，你们呢都是以身封印，有这凤凰鸾扣足够。哎，挺大一坨云铁，这打出5个镯子来，还真薄。您是不是打了6个呀？哎，你怀疑我？哎，你怀疑我？你交出来！你怀疑我？哎，就是道德沦丧。干嘛？你怀疑我？你直接交出来！我不要了，给我了。来个杯！哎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啊！怪沉的。抛个砖，1个1啊，先提一个问题啊。今天
天这小酥肉炸的特别好，外酥里嫩。快，快说，快，来，吃，先吃点。吃啊。来，我提出这个问题呢，就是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你们的身体里面呢是有和这个心碱的链接物的？按理你们和心碱之间应该是相互吸引才对，恰恰相反，你们的血液呢是能抑制心碱的。为什么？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？没想过。所以说你们这还得靠我。我们一路走来啊，我一直在思考。我觉得我们这个意识，它很有可能是我们人类目前还不是很理解的那个第4维度的，在这个空间里面啊，我们这个人类它作为一个碳基生物，它此时此刻它呢就已经是变成了一个能量体。那作为这个基因作为更高维度的一个物质，当它遇到我们人类的时候，它就产生了变化。这个变化主要体现在呢，你看啊，它可以储存信息，它能够遗传。我总觉得这个人类体现在我们人类的这个上面呢，它又叫做本能。够了，说的特别对。问二位，谁能琢磨出这么深奥的道理？这个说的非常那谁对。链接物啊，它存在于我们这个意识的最深处。链接物，心碱现在在你们体内，再加上凤凰卵扣，你说我们这事儿也算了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凤凰卵扣也有，咱是不是考虑一下，能够和意识团建庆祝一下？我觉得可以。那从哪儿开始？我们从哪儿开始的就去雾江那边了。太棒了！雾江我没去过呀。那这咱根据地提我有人，没去正好去玩一下嘛。只要你们能帮我给张叔请假，我也可以压制住他们。哎，就不带你，我帮你请。大千世界，知难呀。不说，哎，一块儿合个影。上回那个这都瘆得慌了，弄个喜气洋洋的。我也太小手了吧！带着，看我抱谁呀？抱出来吧。你还怀疑我？OK 了，行了啊。看看去。哎，我怎么都缺人了？去曹棒。得哪儿去了？对呀，曹棒呢？刚才在这儿呢，给曹棒棒没带。锅里。别废话，拿他吊了汤我知道。查。是不是在这个里边啊？就怕什么？分头找，能找。木奈，你去那边什么？我找着了，小黄哥，这儿，我找着了。哎，绿树。这应该就是最后一块琥珀，你赶紧送回去，这里我来解决。莫代呢？他和你一起出去的，他怎么失踪了？不记得了。那就好好再想一想。我说了，我记不清了，快把我放了，信不信我报警？我这辈子亲近的人不多，最恨别人对他们下手。我的朋友、兄弟、爱人，我最恨别人来动。你回想一下发生了什么事，好好想，想不起来的话，我帮你想。我第一次见你，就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，让我觉得又畏惧又兴奋。不光是你，还有你的朋友，想躲开，但又想靠近。我也说不清是为什么。我想办法接近你的家人。2楼有个房间，我觉得很清静，
但是门一直锁着，我进不去啊。这次你们回来，情况又有了新变化，像是有一个声音在一直召唤着我过去。姐姐，2楼不可以。那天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我已经在房间门口了。脑袋里却一直想着，想什么？把木袋吊死。然后呢？吊死。然后呢？然后我给他下药啊，把他带到了这里。然后他像变了一个人一样。然后呢？他打我！然后呢？然后呢？木袋呢？我进不去了，他打我！说明那都是实话了，想了半天，医生我肯定会没事的，说不定现在就回家了啊！我去找他。由于这会儿小罗哥在忙，就由我来为大家做实地记录，以便日后讨论。注意了，实验室出现了。八家院不是烧了吗？怎么又修复了？被烧的女人怎么也康复了，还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以上就是这次水影所展现出的故事。但是有点奇怪，你这个院儿烧了还能再建，人烧了能跟没事人似的？这故事情节难道是倒叙，从后往前讲的？那个，你小时候和小野人是好朋友？他也配？我去了月亮山，他在山洞里画了很多画，画的都是你母亲带你们俩玩。没错，我妈那时候怕他寂寞，会带我一起上山跟他玩。一个畜生还怕寂寞？你都进山了，就没有陪他玩过？当然不是，我高高兴兴的陪他玩，还教他画画呢。画画是你教他的？不然呢？一个畜生要是没人教他画画，他懂什么叫做画画吗？你不要张口闭口就是小畜生，能不能放尊重点？叫一句畜生就生气了？那你听到接下来发生的事情，还不得气疯了？我高高兴兴的陪他玩，如果不这样，我妈怎么会让我单独的带着他？她又怎么会事事都听我的呢？你做什么了？我也没做什么。
我就是摘了个蘑菇在嘴里嚼，然后捂着肚子在地上打滚，口吐白沫。你装中毒，然后让他带你去寨子。进来寨子我就好了。我大喊，我大叫，我让村里所有的人都来看他。你真该好好看看他被人砸石头的样子。你够了！我告诉你，他就是活该。我本来有个幸福的家，就是因为他全没了。我妈不要我了，我爸给我找了个好妈。你知道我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？都是因为那个小畜生，他活该。连小姐，你根本就不懂他们对你的爱。你有一个有情有义的母亲，你还有一个正直、善良的妹妹，你都失去他们了，但不是他们不要你，是你不配，你从头到尾都不配。对了，刚才嘴里说的小畜生，在我看来，比你更像人。那女孩太惨了，都被撞飞了。哎呀，这是怎么撞人这么惨啊？警察都来了。哎呦，你看这满地的碎渣子，看血。对呀，哎呀，这这么惨，你说这人能活吗？哎，我听别人说这人都撞得血肉模糊了。哎呀，你说他家人知道要多心疼啊！哎呀，你看，医生，医生，快！我儿子受伤了，快！医生，我是家属，他怎么样了？你是家属啊？对。头部有外伤，但 CT 检查未见颅内出血，但是情况不明，带到 ICU 观察。那没事吧？得观察观察。
那个厂的病人呢？出院了，出院了，办了手续，天不亮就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派尔的东西落床上了。喂，张叔在吗？没在。张叔给我留了张纸条，他说和老板娘有急事要出趟远门，让我看着酒吧。我刚给他们打电话，一直没人接呢。好，我去找万峰后要消息。喂，喂。他在上面吧？可以让莫代在这边再待几天，我们再观察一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久不见。这位何医生是我的老朋友，8年前他还在花城人民医院的时候就跟过穆代的案例。8年前，你不知道，或者你把8年前的事情和这位罗先生简单说一下。那年穆代15岁，当时我收养穆代也有10来年了。他很可爱，性格也很开朗。穆代，你的，谢谢。走，我刚才还在找你呢。我们待会儿去哪儿？他在班上有一个好朋友，叫沈文，两人形影不离，好的就像一个人。但是后来出了一件事，他俩放学后会一起去一个补习班，但是有一天晚上到了11点，两人还没有回家，手机也打不通。我们后来找到老师，才知道他们当晚逃课。我跟文文的妈妈从学校开始一条街一条街的找，最后找到了一个巷子口。文文去哪？穆代的手机。没事没事。文文，那是一片废弃的工地，我们找进去，看见了穆代摔在了楼下，脑后一大片血。后来我们在楼里找到了文文，我问他死了。穆代昏迷了好几天，醒来之后告诉我们，当天晚上他和文文逃课去看电影，没想到在路上碰到了小混混，所以他是因为这个才生病。那几个小混混很快就被抓到了，还判了刑。可是沈家的人失去了孩子，那种痛苦无处释放，所以他们就把错归咎于穆代。文文是班里的尖子生，一向乖巧听话，沈家一直认定是穆代怂恿文文逃的课。要不是你带着他出去，能发生这种事吗？再加上有人说，其实文文可以逃掉的，是为了救穆代才折回去。你给我妹妹跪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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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乱打孩子，孩子好吧？我替他。大家都不去指责那些流氓，都冲着穆代来。这种人，别！凭什么啊？穆代当时撞伤了头，对那件事情记忆非常模糊。
沈家的人来质问，他根本没法辩解，那等于就是默认了。那你当时作为唯一能够保护他的人，你也没为他辩解吗？辩解？你让我怎么辩解？人家都失去了孩子，穆代好歹是活下来了。我也劝穆代忍一忍，忍一忍，忍一忍就过去了。但是直到那一次，穆代，没事啊，没事了啊。穆代，这谁干的？谁干的？这是谁干的？你们也太过分了吧！穆代，后羿不好，后羿。我还是死了比较好吧。别这么说，没事儿，穆代，有后羿在，后羿保护你。直到那个时候，我才意识到，穆代精神上出了问题，他变得越来越沉默，跟谁都不太交流。整夜的失眠，我觉得不能再这么下去了，就带着他搬了家，开始到处求医。就是从那时候，我认识了何医生。8年了，何医生一直在跟进这个病例。一直，穆代知道吗？穆代的病例十分特殊，在我多年的从业经验中都极为罕见。罗先生，我听说你曾经是她的男朋友，现在也是。接下来你看到的和听到的可能会颠覆你对她的认识。当年我建议霍女士留意穆代的日常行为，最好可以在她不知情的情况下拍摄一些视频。一方面，我们可以更加全面地监察他的情况。关你什么事儿？这是……又不是你杀的人，你也差点死了。好不容易捡回半条命，还要赔进去，哭什么哭？你不懂，我真的很难受。你难受？你难受什么？是你杀的人吗？可是我真的很难受，我很想去死，我很想很想很想。这是我的身体，我的。好吧，那我怎么办？那我怎么办？
那就这样吧。然后呢？然后他就突然自愈了。治愈，自愈，自己治愈。刚刚那算是双重人格。他的这种情况不符合双重人格的定义。双重人格每一重都是完整的，而且彼此不会进入对方的记忆。木代的情况不符合我们现在已知的任何一种情况。我的推论是，因为这次变故，木代心里承受不了这么巨大的痛苦，为了自救而分裂出一个截然不同的自己。这一个，我们姑且叫做黑木代，理性、冷静，对人对事充满敌意。这一个，便是你熟悉的木代，温暖、柔软、可爱。视频结尾那句“那就这样吧”是什么意思？一黑一白都在争夺身体的主导权。我猜测，最后这场争夺是以白木代占了上风。可是我看视频里，黑木代更咄咄逼人一点。那句“那就这样吧”是双方争执后达成一致的结果，因为人终究是社会性的。白木代的这种性格更容易被社会和大众所接受，而黑木代选择让出主导权，沉默。除非身体在遇到极度危险和痛苦的情况下，才会因为自救而再度觉醒。而且白木代似乎并不知道黑木代的存在，因为这远远超出了他身体的承受值。而现在，他回来了。我不想听你们长篇大论，我现在只想见木代。这个路吧。三兄，13000，33。这怎么了？你这一惊一乍的，这影响我对艺术的创作了。别创作了，出事儿了！我又看着幻象了。幻想？又开始幻想了？过程是这样的，今天中午我吃的特别好，于是呢，我就想给那个花圃松土，锻炼锻炼身体。我一撇削下去，你猜我发现了什么？什么？一个洞。那我一铲子下去，我还能发现个洞呢？哎，这不是普通的洞啊，它是暗红色的。暗红色的，里面好像还有很多血丝儿，还都交织在一起，挺恶心人的。洞里还往外吹风呢。别虚了！你说是不是欣姐又开始出来作妖了？那还能是啥呀？那他们那些个能打的都不在，那我们我们俩是……这小罗哥也真是的，光说找着小师傅了，也不具体说说他什么情况。要不趁这个机会，咱们给他打个电话，问问情况，也同步一下咱的信息。对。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。知道了，你们保持警惕。我这头完事了，我就回去了。哎，罗润，那个小老板娘没事吧？她没事。那，擦擦吧。木代在楼下活动时，他喜欢一个人待着。你待会儿见到木代，要做好思想准备。他很不
不一样吗？你自己看就知道了。他有提到过我吗？那他还记得我吧？啊，记得，当然记得。你、曹延华，还有他新认识的红纱，他都记得。你别忘了，黑木袋是可以进入白木袋的记忆，只不过感情上会有一些不一样。如果你还没有准备好的话，就晚点再说。我准备好了。还好吗？挺好的。有双人模式吗？陪你打一把。我喜欢一个人打。两个人一起的话，会撑得比较久一点。会吗？试试。两个人也没什么不同。还没结束呢。红带，轻心带。这次运气不错，闯过了。不是靠运气，是这次有人和你行对。以前我遇到事情，总是一个人做决定，遇到麻烦和危险，都是一个人扛。后来，有个姑娘告诉我，我这种对于生命的态度，是非常不对的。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，有人和你分担，总比一个人死撑要好。你个杀人犯！哎呀，你们干什么？调了之后，是不是觉得咱俩还挺像的？又是同行，原生家庭又半斤八两的。还真是。星星惜星星，此事我应该干一杯。8年前的事情我改变不了什么，但以后我愿意和你一起面对。你凭什么觉得我会需要你啊？因为8年过去了，你还是没能走出来。我知道，不管是你还是小口袋，始终放不下对沈文的愧疚吧。害人的不是我，我为什么要愧疚？对，你当然不需要愧疚，因为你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沈文死的责任不该由你来承担。要看电影的不是你，抄小路也不是你的主意，对吧？我向红姨了解了那天的细节。快点，木达，赶不上电影开
开场啊！我们，要不咱们还是回去上课吧？来不及啊，大路来不及，我们走小路。好吧，走。你才会这么弱。别挣扎了，没用的。你的人生我已经接管。你知道你怎么来的吗？你知道怎么好好活下去吗？放我出去，快点儿，快点儿！楼人走了。你们谈的不好吗？还行吧，话都说开了，也就过去了。莫代，红姨也是第一次收养孩子。我现在想想，我自己都没有管理好自己，就收养了你。我没有给你做个好朋友，更没有好好的疏导过你。你现在这样，我有很大的责任。我现在这样，我哪样啊？挺好啊。红姨，你收养我、照顾我，免我冻死、饿死、横死。我出了那样的事儿，你也没有抛弃我，已经胜过很多母亲了。不用给自己强加不必要的愧疚。你不欠我的，红叶。你觉得我有病吗？我觉得我没有，但是你们都说我有的话，那就当有喽，不重要。彼此最深的心结都不知道，互相戴着面具，这样的关系也配叫爱？妈妈说过，前方的路会更好，但是我想。前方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怎么都不会好。那如果我说我已经往前走了，你会怎么办？我会追你，拼尽全力追你。罗刃，怎么了？罗刃，穆代跑了，跑了，手机都没有带，只留了一张字条。新鲜的水果啦，熄灯前最后一套，有需要的赶紧买啦！花生、瓜子儿、啤酒、饮料，新鲜水果。你好，哎，你好，小姐，需要什么？怎么卖？这个31盒。哎，好，谢谢。
花生瓜子儿。都是这样。干嘛呢？吵着别人睡觉了，知道吗？小娘们儿，滚远点，小心老子弄死你！你看，老是这样，别出事。那你过来弄死我！我去，我说你他跟你什么关系？我不认识他。上车前他就一直看我，然后上了车以后，他就换到我旁边来，关了灯就耍流氓。姑娘，别听他胡说啊。那个，他是我对象，我们小两口吵架，行，都回去休息吧，别拍了，别看了，别看了。他瞎说，他根本就不是我对象，我不认识他。他叫什么名字？哎，对象的名字都不知道，是不是对象呀？小娘们儿，小心我下车连你一块儿办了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认不认识他？问你认不认识他？我不认识他，我不认识他。不该这样。想起来了。刚刚警察跟我说了，说那个人是惯犯，而且已经被拘留了。你这属于见义勇为，所以没事的。刚刚我看到表格上写了你叫木代，以后我叫你木姐行不行？可以。木姐，我没有什么别的意思，我就是特别感谢你救了我，结果还被我连累到这里来。一会儿你住哪儿？我跟我姑姑送你。我也不知道住哪儿，我是来找人的。不知道，你是打算住酒店吗？没钱。木姐，那要不这样吧，你跟我回去住。我姑姑在老城区有个火锅店，她那边包吃包住还包工资呢，而且我姑姑这个人脉特别好，她说不定还能帮你找人呢。郑离，姑姑，你没事吧？啊！哎呀，这吓死我了！没事，姑姑，她救了我，木代木姐。谢谢你啊！哎呀，姑姑，你不是本来就缺打杂的吗？我都答应人家了，你就帮我个忙嘛。我缺的是打杂的吗？干活很辛苦的。看他长得这么好看，他能愿意干？姑姑，他身手很好的，肯定没问题。哼，和我那哥哥一样，就知道给我找事儿。那你是答应了？走吧。这几年开发区大桥那块经常有打架的事情，你们两个女孩子不要去啊。
快来快来！哎，好了，到了，就是在这里了，进来吧。丁老板，过来啊！哎，回来了，来来来。哎呀，来，坐这儿。张二，把早饭拿过来。嗯，好的，老板。老板娘早盛好了。哎，多吃点。木代姑娘，你救了小梨子，我呢，我愿意留你下来在这儿工作。但是你也看到了，这后厨啊，就这么点事儿。你看，切菜啊什么的，你行吗？我觉得刀不是那么用的，我不习惯。那这样，你跟小梨子一起跑外圈，去传菜什么的，行吗？我也不太习惯跟人打交道。要不我洗碗吧，那个我可以。洗碗？洗碗？你愿意洗碗呐？哎呀，那好啊！我刚走了个洗碗工，我还真愁找不着人呢。行，快吃饭吧。吃。正好吃。我带小时候的东西都在这儿了。有头绪吗？真想不到他会去哪里。文文老家我也托人去问了，可是木代没有去。一定有迹可循。哦，对了，今天是凤凰楼开张吧？你不过去看看吗？不急。这么大的雨，没有什么声音。凤凰楼开业大酬宾，川鲁淮扬粤，烧烤小吃江湖菜，应有尽有的年代。哎，这就是你选的黄道吉日啊！啊，哎，下这么大的雨，谁会到咱们这儿来占这个便宜呢？有人吗？哎呀，请坐。行，您这饭量真可以，一整块羊排给炫下去了。贵叔，咱算是老朋友了，是，不整那虚头巴脑的。你就说我们这菜做怎么样？是不是？行。您啊，是我们店开张以后第一位客人。我们开张，你来捧场啊！我不管你要钱，你肯定面子上也过不去。但是话又说回来了，你要非多给我也不能收。这样，他们不在我做主了，88红包，讨个彩头。滚！我下了火车之后，我就是马不停蹄往这赶，大步流星往这赶，流星赶月的往这赶。为什么？开张5折，前3免费。来，人人都有，每人一条，随便挑，啊！白桃，这就是你说的凤凰鸾扣？不是，哥叔，这质量也太没质量了吧！哎呀，它就是一个仿品，那主打的是一个美好的寓意。这有点寓意也是好的嘛，咱够背的了，冲冲吧。谢谢您。哎，客气。这里虽然是仓库改的，但住起来还是很舒服的。来吧，有点小，你别介意啊。这个床平常没人住，有点乱，我收拾一下。我想到了，万物缘起既是归处，我决定西行峡谷关。小萝卜加油，赶紧把小口袋找回来。
我是被我妈妈遗弃的，她还穿着一双红色高跟鞋，走路一扭一扭的。后来她带着我到了一个福利院门口，给了我一个桃子，就走了。难道他真正的心结是他的母亲？木木姐，木木姐，木木姐，这个呢是我送给你的上班礼物，看看喜不喜欢？你托我查的那个圆形的楼，我替你查了，整个南田市只有3栋，已经拆了2栋了，最后1栋的地址是这个。什么好看的？啊，就这种人，告诉你啊，你再看他，下次把你眼珠子给挖出来。多那个菜。木木姐，你要找的人是谁啊？我以前住着。小兔子，可爱吧？我联系过福利院，木代被遗弃的时候还太小，身上没有任何证件，只知道他说话带本地口音，老家应该不会太远。那家福利院在什么地方？临桂市福利院。你是怀疑他回老家了？我先走了。啊。汪凤虎，帮我留一下临桂市福利院，那附近有没有木代的消息？对。哎，这个好看。这发给我。哎，我也喜欢。哎，二虎啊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家里边事儿办多了？办什么办啊？我听说木代出事儿了，我紧赶慢赶就回来了，什么事儿都没办呢。你俩倒好，哎，还有心思在这刷视频看美女，有没有良心啊？二虎，你这人就是人如其名，性如烈火，你吃人不？对。你误会了，这自动跳出来的视频，你往上翻。对，你翻。我告诉你，临桂人的临桂事儿。对喽，这信息化时代，找人要灵活变通，你懂吗？就靠刷当地视频？我们这叫精准投放。罗任已经去找了万烽火了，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只能另辟蹊径，选了几个当地的自媒体大 V， 花钱请他们发布消息渲染。这叫什么？这叫强强联网，马太效应。主打的就是一个字：稳。啊，靠谱吗？哎呦，他可下心思了，是吗？给当地好几个主播都刷礼物了，在好几家那儿已然是榜一大哥了。人有消息肯定告诉他。我那叫投放。是投放店里钱，张叔还不知道。我给大伟手下。这木代和罗任好不容易在一块儿，怎么就出了这么个事儿呢？真是愁死我了。你来了就好了，多个人多分力。真有点渴了。我水呢？怎么了？哎，我说快着点儿，渴着呢。我好像也看见幻象了，在哪儿呢？哪儿呢？那儿。